透过这样的方式的话，其实就会非常的轻松非常多。那这套工具就会非常适合说，你可能是一个业者，你是一个有官网的经营者，那你希望吸引更多目标客户来了解你的产品和服务。那有可能你是一个专门产制内容的内容产制者，或是文案写手、部落客等等，你都可以事先去分析你目标客户到底想要知道什么，你再去写内容。那如果你是媒体或是行销的专长，或是你是内容平台这种需要每天都写不同内容的时候，确实 SEO 这个工具就特别适合你，因为你可以，因为有些领域不是我们一开始就很了解的，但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方式先去了解，在搜寻上面这个市场的这个使用者需求到底有哪些，我们再来写，这样策略上就完完全全不同，而且不管是媒体或内容平台，这些都是非常需要流量曝光的目的需求导向的。